家好，这里是品读书香，我是主播吴敏霞，欢迎观看。今天分享的文章内容是这十句话足够治愈你忙碌焦虑疲惫的一生，一起来听听。一，空白也是一种色彩。人们每天忙忙碌碌，争取金钱和地位，沉溺于琐事和俗物，这些事物充斥着人生。这种没有空白的生命，最终有几个不是赢了别人，输了自己。没有空白的人生，永远都不会有心灵的宁静和精神的愉悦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生活的艺术有时就是一门留白的艺术。二，活法不止一种，生命有无数种形式。在这个世界上，过自己喜欢过的日子，就是最好的活法。在人生的道路上，学会享受生命，坚持寻找心中最让自己舒适的一种活法，就是最好的。三，幸福是灵魂的香味，芸芸众生执着地活着，追求爱情的甜蜜，婚姻的圆满，事业的成功，都是为了寻找灵魂的香味。幸福，幸福是上帝制造人间的一块最费思量的诱饵，没有得到的时候，它让你魂牵梦萦，一旦得到，又让你感到味道索然，因此满足才是最大的幸福。四，回归到零。早晨太阳从东方升起，一夜之后它又回归到东方。竞技场上，无论你跑5000还是10000，若不回到起点，你的成绩永远以零计算。一切从零开始，还要回归到零，这是世界上最简洁朴素浅显的哲学。回归温柔而有力，回归的真正面目是圆满。五，天生其人必是才，天生其人必是才，天生其才必有用，这是亘古不变的真理。造物主让我们出生，必负其使命，为了让我们有能力完成使命，他还给我们注入了潜能，这种潜能就是我们的长处，就是我们打开成功大门的钥匙。六，人无可比性，树上每一片叶子都是相似的，每一片叶子又都是不同的，芸芸众生也是各有特色，各有所长。他有统帅三军之才，你有诗文辞赋之长，他上歌，你上舞。人最智慧的处事方式是珍爱自己，守住自己的精神原地，保持自己的个性尊严，使自己成为一个最好的自己。七，痛苦是智慧的第一抹曙光，痛苦是造物主对人类最隐秘的一种恩赐，它的到来有时是对幸福的提醒，有时是对天才的暗示，是告诉你你正担当着横空出世的重任。人世间每一颗心灵的深处都有独有的痛苦，都又有一扇面向幸福的窗户，痛苦是智慧的第一抹曙光。八，成功是贵族化的天使，成功的门大都是虚掩着的，只要你勇敢地去叩，成功就会热情地来迎接你。成功的秘诀就是抓住目标不放，但是成功绝不是成功者唯我独尊的通行证，因为在这个世界上，所谓的成功都是某一方面的成功。懂得这个道理，你我都没有必要把头昂得太高。九，悠闲是真正的生活必需品，悠闲才是真正的生活必需品。挣钱、从政、置办产业只不过是生活的点缀，忙碌都是为了日后的悠闲。享受生活，只有在悠闲的状态下才能完成。而50岁之后的人，正是享受悠闲最好的年纪。十，金钱是流动的财富，金钱既是天使，又是魔鬼。金钱正好够用，使你心满意足时，金钱是天使；金钱让你感到是一堆麻烦时，变成了魔鬼。金钱是流动着的财富，有的人挣了钱对朋友不吝啬，有的人钱多了对自己不慷慨，这里面都有天使的点化。文章到此结束，喜欢请订阅关注。